不对，这是犯罪团伙留下来的记号。这个时间爸妈都没有下班，不能回家。别跑了，我之前踩过点，这个时间你家里根本就没人。邻居才不会多管闲事呢。别着急，你等一下，我这就去拿手机给你妈妈打电话。阿姨，你这个耳机不用塞到耳朵里面吗？这个是儿童专用骨传导耳机，飞利浦 K4607， 不入耳，护听力，不胀不痛，大小呀还可以调节。阿姨家小朋友啊，上网课就用它。那能听清楚吗？那你试试。妈妈，我在楼下阿姨家里，你下班后快来接我。真的好清楚呀，网课用肯定很不错。真的太谢谢你了。就是这个记号。啊，这个是我早上画上去的，就是提醒我自己下班看见记得去交物业费啊。啊，我是小陈哥，喜欢我记得关注我哟。